析报道新闻热点，透视追踪民生关注，金风时刻，东西岸同步直播 ，Rush Hour。欢迎纽约和洛杉矶的听众来到2023年7月20日礼拜四东西岸联播节目尖峰时刻的节目现场，我是代班主持人于浩，另一位在线的代班主持人是赵瑞。今天呀，我们讲的这个话题啊，还是跟我们生活非常有关的。我们都知道啊，在现代城市生活中，包括现在在一些乡村的地方啊，这个水呀、电呐、气呀、网啊，这几样东西已经变成了我们生活中的必需品。那水呢，是我认为呢，现在是最重要的，也是影响最大的一个物资。在这个当前的气候情况下，水更是全世界非常非常珍贵的一个自然资源。那在南加州呢，我们不仅水资源有点匮乏，那甚至呢，还在公共和私人的供水系统中呢，发现了永久化学物质，也叫 PFAS。那根据 USGS 就是美国地质调查局的报告啊，甚至美国有近一半的水源已经被这个 PFAS 污染了。那么今天呢，我们线上请到了加州环保署洛杉矶水质管理局高管，也是南加华人环保协会前会长荣月博士来谈一谈啊，就是水中发现永久化学物质对我们意味的是什么。哎，荣博士你好。主持人好，纽约和洛杉矶听众大家好。好，我知道有些人可能看到了这则新闻，我也听说有人在微信圈里边，有人也谈到了这件事情，但是很多人说不可能啊，美国能有一半的水资源受到了 PFAS 的这个污染。那么我们来请赵瑞说一说现在的这个实时新闻发展情况是怎么样的。是的，这条新闻呢是在7月初，正好那个时候呢，我在做这个我们1300电台的整点新闻，然后呢我就注意到了这条新闻，在这个主流媒体的网站上，是 CBS 哥伦比亚广播公司的电视这个网站上注意到这条新闻。他当时呢就是说，这个美国地质调查局 USGS 呢，他对全美50个州，包括波多黎各，包括阿拉斯加的这个水源呢，进行了一个调查，然后发现呢，大概有45%的水源里面呢，都有这种所谓的 forever chemicals， 就是这个永久化学。老实说，我那个时候不太知道，其实我现在也不太知道为什么东西叫做永久化学物质哈。然后呢，很有意思的是，我就在我加入了一个微信的这个群里面，几百人的群里面呢，我就看到有人呢 post 了一条这个中文翻译的这条，说这个美国的水，美国的自来水45%有毒，然后呢底下就一片大家都觉得说这是假新闻，因为当时那个新闻已经是翻译成中文的了。后来因为我自己做新闻了，所以我知道那不是假的，然后我就把 CBS 的这个链接呢给搁上去了。搁上去了之后呢，哦，大家首先知道这的确是一件真事儿。那么接下来的问题就来了，就是说你包括像美国，比如说我们认为像密西根州啊，或者是伊利诺伊州啊，他们那边靠近五大湖区啊，我们都会认为，还有像阿拉斯加也有很多这种天然的水源啊、雪山啊等等的，大家都会觉得说这种地方的水要是不干净，那我们的水可怎么办呢？可是没想到这一次调查里面呢，包括像是这个阿拉斯加呀，然后波多黎各呀，然后五大湖区啊，都无一幸免，说就是在这个 tap water， 也就是说你打开你们家自来水龙头之后流出来的水里面都能够检测出这个所谓的永久化学物。另外一个呢，在这个新闻里面的当时 CBS 这个新闻里面还有一句话让我觉得挺恐怖的，其实水打开有没有毒我倒没那么在意，因为什么呢，中国人都喜欢烧水喝，所以呢基本上我就觉得是可以避免的。可是他后面在新闻里面他有这么一句话，他说很多20%以上的美国人抽血的时候，在他们的血液里都能查出来这个 PFAS。那这个我就觉得有点恐怖了，所以今天正好把荣博士请来，我们可以帮我们这个答疑解惑一下。对，这个 PFAS 这个东西到底是什么？我们可能在中文上，我们翻译成为比如说永久化学物质，或者说有人就简称说水有毒，或者说水受到了污染，这个东西啊，我觉得都不是很科学的一个说法。那么，下面的时间呢，我就想问一下荣博士，这个 PFAS 到底是什么？然后呢，它对我们的身体啊、健康生活有啥影响？这个 PFAS， 谢谢啊。这个 PFAS 呢是个缩写，它实际上
因为我先讲一下他英文全名哈，也许听众里边有人比我还懂。他全名呢叫做 per and poly fluoroalkyl substances， 翻成中文就是说全氟多氟的烷基物。那么就是他这个烷，所谓烷基就是有机化学了。于浩，你这个你懂。有机化学呢，有时候那个非常长哈，这让人看着头疼的事情。它就是一个长的这个，碳和氢的一个长的链。那么，它的物质跟人不一样，就是它这个氟的含量比较高，就是它那个有机链哈，就是碳氢的有机链里面有很多这个氟。氟化物呢，大家知道比较有毒的哈。不过它这个物质呢，有一个好处，它就是比较稳定。为什么我们要用它？这个物质根据现在的报告哈，我们从1940年就开始用这种物质。它这种物质呢是有什么用呢？有很多用。它的特点是它可以防油防水，而且比较稳定。那么用在很多地方，用的最多的对于我们生活上影响最大的就是我们这个炒菜锅。我们炒菜锅的那个所谓的不粘锅那种东西哈，它里面都有这个 PFAS。它特点就是这样，它能耐，它不沾水，然后又耐油，这是最好的物质。那么还用在其他地方，比如说在衣服上有，有时候我们穿的衣服啊，然后我们出去下雨，这个防雨是吧？然后这个下雪的时候也不怕湿，这种东西里面呢都有这个 PFAS。然后呢，它用在这个地毯上，比如说地毯表面它处理一下，你地毯就比较容易清了。那用的最多呢实际上是谁呢？是这个消防局。为什么呢？他用这个消防局有那种灭火器哈，灭火器它里面就加了很多 PFAS， 它是因为它这个稳定性它是压火的人，所以呢在这几个方面呢用的最多。所以 PFAS 我们经常开个玩笑，就是说它不是永久性的化合物，它是化合物 everywhere， 就是到处都有的。这个永久化合物，这词是怎么来呢？实际上是多少年的农药叫做 DDT 是吧？ DDT 呢它就没办法降解，然后在鸟类当中也发现了，在南极动物上都发现了，所以就是说它这个化学物质呢它不降解。那么现在这个 PFAS 呢也被人解读为不降解，实际上这不太确切，因为现在的研究显示呢它有可能被降解。如果它不降解的话，这就是很讽刺的地方，它不降解的话反倒对我们没有害。因为它你看刚才用在炒菜锅上面，我问了一下，专门请教了一下专家，我说我家里那个炒菜锅上面有不粘锅那种东西，那我还能不能用啊？那么懂的人就跟我这么说，他说只要这个锅呢上面没有拉痕啊，没有受伤，实际上就没有问题。所以呢大家回去看看你自家炒菜锅，如果有那种不粘锅的哈，那种 coating 它就浮在上面的东西，如果是完好无损的比较新的话，也可以继续用，没什么了不起。我觉得咱们这个大部分的华人啊都是把那个不粘锅用成了粘锅以后还舍不得扔掉，这个比较可怕的事情啊。我看到有报道说这些东西可能对身体啊有影响，有可能啊，他用词用的非常非常的弱，就是不是那么强烈的，他只是说有可能会造成什么高血压呀、肥胖啊，对孕妇有影响，对婴儿有影响，但是咱们先不管啊，假设我们的经济水平可以到的话，那这些影响对我们，教授，你觉得是不是就有什么办法我们可以解决这种影响呢？因为现在哈，就说到水，因为大家都会觉得说，你像包括比如说，可能我们就像刚才荣博士解释的说，不粘锅里也有，但是呢，大家就会觉得说，像不粘锅啊这种东西，它是一个一层 coating 嘛，它是就是表面那样压着一层，所以大家就会觉得说，它不会真的进入到我的身体里，就像也许是要到我用成粘锅了，它才会到我的身体里。可是水这个东西呢，对于大家来讲呢，就是容易造成的恐慌度就会相对来讲比较高，因为你打开水龙头就会喝水，然后呢，我们大家都知道南加州的这个水质呢也不是太好，
所以呢，很多华人家里面呢也都会装这种净水器。那么净水器呢，又是有各种不一样的这种科学的所谓的科学的这种循环的方法去做这个净水器。那么大家又不可能每天自己接出来一杯水去研究它，所以我听到很多朋友呢就说，哦，那如果美国的水是这样子的话，那我们就改喝这个瓶装水吧。那我就想请教一下这个荣博士，我天天喝瓶装，其实我对瓶装水这个东西，我个人哈一直有个迷思，就是说，你看我每天这个水龙头里打出来的水哈，它是一个循环水，我们讲的是活水。然后呢，我比如说我把它烧一下水，或者把怎么样？可是你说我们那个饮水机那一桶水，咚咚咚那一桶水搁在那儿，人少的可能得喝俩礼拜才能喝完，人多的可能一个星期喝完。那你在超市里面买的那种瓶装水，它也不知道搁在那儿多久了，对吧？出厂然后到商场等等的，那。这真的是一个解决办法吗？就是我对于瓶装水来代替我们普通水龙头里面的水来避免中毒的这样的一个解决方案，我自己不能理解的一个地方。荣博士您觉得呢？我觉得哈，有一个最大的这个误区，大概叫做误区吧，就是我每次出去说我这个是做水质的，人家马上回过头来就问我们现在喝的水安全不安全，我就跟他讲喝的水安全。那么这里面有一个误区哈，我跟大家解释一下，我们家里哈，美国这个水龙头里来的水呢，它是符合饮用水标准的。饮用水标准当然就是联邦环保署颁布的，它里面有很多项目啦，这你要去都去监测哈，都满足它标准才可以叫做饮用水安全。那么我们的瓶装水呢，就是没有这种要求。瓶装水现在它是就是厂家自律哈，它自己去监测，就是它那水从哪来，水源从哪来。比如说有些人在做广告说它是从科罗拉多来的哈，有些人做广告说它是冰川水或怎样怎样，这个都有来源。那么后来呢哈，我也听说有些厂家呢，因为赶不上这个产量，他就把自来水加进去了，他反正是他是。自己化验，自己这个，自己自律，那就这个方面来讲呢，那就不如我们家里水龙头出来的水，这样保证，因为水龙头出来水呢，它有要求的，就是，政府要多长时间监测一次，比如说两个礼拜要抽个样哈，然后一个月抽个样，然后它要出报告。各位如果真正感兴趣的话，可以你到你的这个供水厂哈，你可以把查出来你们家里的水是从哪来的，一般这个市政府会有这种咨询，那你就可以要求看他的这个化验报告，通常报告是没有问题的，因为他有问题以后，他那个水马上他就要让他关闭了，就所以是这么严格的。那么这个我们为什么很多人喜欢瓶装水，就是因为瓶装水的味道呢，比我们的这个自来水要稍微好一点。自来水有一种味道，它是加了氯的，它加氯以后呢，是为了杀菌的作用。因为你这个自来水水管子很长嘛，就是说长时间的在里面的话会生长细菌，所以在这加一些氯。加氯的这个思路呢，就跟我们游泳池保持游泳池一样，如果你游泳池没人来清洗，它清洗实际上就是加氯进去，那么它是会长这个藻类是吧，如果不这么清洗的，所以一个道理，它有加氯，加氯了以后呢，当然没有游泳池加氯那么多了，所以可是还是有一点味道，有些人呢泡茶，有些人泡咖啡不喜欢它的味道，所以干脆我就去买瓶装水。瓶装水也可以，因为它自己也有化验，自己也有这个饮用水的标准来衡量。可是就有一点，它没有政府的监督。对，对，这可能是一个问题。好，没关系，我们时间原因呢，这个我们先进一段工商服务，工商服务之后啊，我们可能真的说一说，这个加了氯的水会不会有问题？因为我们都看过一些电影，说这个氯可能对身体有影响，还有。这个烧开水，华人都喜欢烧开水，还有我们华人很多地方都有那个过滤器，看看这些东西有没有可能降低这个 PFAS 在我们水中的含量。我们先进一段工商服务。分析报道新闻热点，透视追踪民生关注，金风时刻，东西岸同步直播 Rush Hour。欢迎纽约和洛杉矶的听众回到7月20日周四东西岸联播节目尖峰时刻的节目现场，在现在在主持的是代班主持人于浩和赵瑞。
今天呢，我们请到的是加州环保署洛杉矶市，加州环保署洛杉矶水质管理局高管，也是南加华人环保协会前会长龙跃博士。我们来谈一谈，在水中发现的这个 PFAS 对我们的生活意味着什么。那么在第三段的时候呢，我们也会开放热线，如果您有什么问题的话啊，或者您有什么好办法的话，有什么诀窍的话，也可以跟我们商讨商讨，或者有一些您不确定的方法，咱们也可以在线上来讨论一下。那么我们华人的习惯啊，是还是烧水，即使是我们都知道在这个美国可能开个自动水龙头就能喝，可是像我这种比较穷的人，买的房子呢都是特别特别老的，那个这三几年的四几年的那个水里的那个水管啊，它水可能是好的，自来水厂可能是好的，但是那个水管可能不一定是好的，所以我还是有这个烧水喝的习惯。另外一个就是我们冰箱啊，现在买的很多冰箱上它都有过滤器，我们在很多地方在公司里边啊，那些方舱里面也有过滤器。我就想问一下这个龙博士，像烧水啊或者过滤器啊，能不能就是解决或者说对这个 PFAS 有些帮助？因为您刚才说的啊，这个咱们自来水厂来的水还有氯，这个氯呢，我相信如果要是加温的话会去掉一点。我看过一个电影叫做《Eric Brockovich》，是 Judy Roberts 演的，就是说这个水厂在水里边也不加了过多的氯，也不是还是哪一种便宜的氯还是怎么样，其实造成了很多人都得了癌症。所以我们这个水啊，这个烧开也好，过滤也好，或者加氯杀菌也好，我不知道您觉得这样对这个减少 PFAS 有没有什么帮助呢？我先从头来先很快的回答一个问题，就是说我们现在发现 PFAS 的那个联邦地质局也有报告了，这样会不会影响我们的这个日常生活？我的回答就给大家一个笼统的回答，就不太会影响我们生活。因为什么？因为现在还没到那一步，就是这个 PFAS 发现以后它有多么影响多大，现在还没一个评估，所以现在说不好。所以我是不建议大家说改变你的生活方式，还没到那一步。万一哪天我们研究出来说，哦，这真是不可以了，我们要改变生活方式。所以大家怎么习惯生活方式，还继续就是你怎么用水还是用水。那么这个你讲到这个冰箱上这个 filter 哈，还有我们喝水，刚才那个叫高瑞也讲了，喝水一大罐水，它下面呢都有一个 filter， 这个 filter 呢要定期换，不定期换呢就当然就会脏了，会脏了，会有一些细菌啊或怎样的。那这些细菌的这个总数量呢也不是那么大，所以不太影响你的这个生活。那当然按道理来讲是这样。那再一个就是我们华人当中呢，有很多人就是在自己家那水龙头下面装一个过滤器，是吧？那么现在就是这个过滤器呢，能够基本上滤掉所有这个一些杂质了，水里的一些杂质。那么 PFAS 我们刚才讲了是一个长链啊，就是有机化合物一个长链，所以它分子量比较大，个头比较大，所以你如果有这么一个吸附器啊或者过滤器呢，一般是可以把它滤掉。好，那个荣博士哈，像这个 PFAS 它的这个检查是咱们国家就是美国政府有没有说是一个定期或者是强制对这个水源进行这个检查呢？好像以前也并没有觉得有这种看到过这样的注意到这样过这样的报告。那么还有一个就是这次提供这个报告的这个 USGS， 它是翻译成是美国国家地质调查局，那么这个机构它主要的这个工作的对象或者是它工作的重点是什么呢？对，它地质调查局呢，它有一项功能就是监测国家的水资源，他特别是打了很多监测井在全国，所以他这个报告呢是有一定权威性的。可是我去看了一下他报告啊，跟大家澄清一下，他所说的报告呢是他研究这个水源的这个一个报告，和这个供水厂和这个私人井里面取的这个水样，他没有到每家每户从人家的自来水管子里面取，所以他这个是还差那么一步。你说他是有毒，怎么才算有毒？那我们回头来讲讲这个问题。就是，毒性呢都是相对的，
我们当初是当我出去跟人交流的时候，我总是引用这么一句话，就是几百年前有一个欧洲的科学家，他说了这么一句话，他说所有物质都是有毒的，有毒和无毒的关键在哪里呢？就是在剂量，就是说任何东西你吃多了都是有毒的。所以你说这个 PFAS 现在有没有毒，现在 PFAS 因为它的浓度非常非常低，所以你还现在暂时谈不上有毒，因为你要有毒了大家就没办法用了，是吧？所以现在没到那一步，所以刚才我一直在讲没到一步，所以希望大家可以理解有毒没毒这么一个概念。你比如说你盐是人体不可缺少的一部分，可是你盐吃多了问题就来了，对吧？糖也一样道理，糖吃起来很好吃，可是你吃过多了你的身体就承受不了了，糖尿病也出来了或怎样。所以他这句话呢非常非常有哲理，就任何东西都是有毒的，只是关键是剂量。那我们现在就讲一讲这个剂量。现在剂量呢，刚才你讲一下那个地质调查局哈，他调查出来，他说都有监测到PFAS， 这个没有错，因为这 PFAS 呢，它第一是比较稳定，第二呢，从1940年就开始应用了，它在这个环境里待了这么多年，那到处都是会有。最关键是因为我们生活上都有，我们的饭锅、我们的衣服，刚才讲了，我们的地毯，所有地方都会有，所以呢，这也没什么稀奇的，就是。稀奇的地方在哪儿？就是看它剂量，就是它如果浓度非常高的话，那就非常有问题了，会对人体造成伤害了。那么现在呢，最大的一个问题呢，我没办法给你解答，就是现在没有联邦的标准。那这个 PFAS 你说标准是多少？那么现在这个联邦环保署啊，给了一个这个数字，这个数字呢也不是一个标准，也不是一个法律上可强制执行的标准。它这个标准基本上就是说，10个 ppt， 那么解释一下，这 ppt 就是 part per trillion， 就是它这个浓度小到什么程度呢？我们以前讲过，说它加1000倍以后叫做 ppb， 是吧 ？ppb 浓度怎么解释呢？就有个概念，就是说一个游泳池的水，这么一个游泳池这么多水，你如果你一滴这个物质下去，这个浓度大概就是一个 ppb， 那现在它 PFAS 它定的标准呢，它是定个10个 ppb， 那就是0.01个 ppb， 就是说我刚才这一水池子这个游泳池的水加一滴下去以后呢，还是 0.07， 对 ,0.01， 还比它少100倍，所以这个浓度呢就是相当低了。那这种低浓度的对我们人体有什么伤害没有？现在没办法下结论。因为呢，我们水质标准是这么定出来，就先用小白鼠做试验，是吧？然后再把它，推到这个人体上，这样的话，才慢慢把这个浓度把它算出来。那现在呢 ，PFAS 现在大概很多人在做，可是还没有出来的报告。嗯，所以这样的话，只能是说我们猜测一下这个。这个现在可能要国家可能要重视去做更多的研究，看看对人类可能的影响，可能要做个十几年几十年的才能出结果。但是小白鼠繁殖比较快嘛，可能要看小白鼠做了实验以后对小白鼠的影响，可能会出一些其他的报告。张瑞，你觉得除此之外我觉得也没有什么办法了，只能听天由命了。对，其实我是想这个荣博士另外一个问题，就是因为你刚才在前面第一段的时候你讲了，就是说这个 PFAS 是这个全氟或者是多氟的这个烷基什么物质哈。那因为我之前跟一个牙医讨论过这个问题，因为你知道我们去看牙的时候，医生说你的牙齿要防蛀牙什么的，他都会给你涂一层氟，甚至牙医还会建议去用这个含氟的这个牙膏。然后呢，我查到这个美国牙医协会呢，也是说有一些城市，因为它那个水里面的那个还会特别在这个水里面加氟，然后希望帮助大家来维护牙齿。那我就不知道牙医说的这个加的这个氟跟这个 PFAS 这个全氟是一回事吗？是一回事，fluoro，这关键就是剂量嘛。我刚才讲剂量，你这个加在你牙膏里的，
或加在水里，大家其实都不知道，我们家水龙头里水都是加氟的，它加氟呢会防止你的牙蛀牙，这个是已经有科学依据的。所以呢，你的牙膏里的氟或者是那个水里的氟都是剂量非常低，所以我们人可以承受的。那当然，这个你这氟跟氰化氟大家知道，这就是非常毒的，一滴就可以让人致命的。那么这个。是因为它的浓度，是因为它的浓度。所以还是那句话，就是说，谈如果要是脱开剂量，只谈这个物质的毒性的话，这个就不正经的科学了啊。因为我们也是听说过氧中毒，也听说过水中毒，就是你这个剂量用的可能太大了。那么时间原因呢，我们要进一段工商服务。工商服务之后啊，我们跟这个荣博士继续聊一些这个水资源怎么被污染的，哪些地方可能会被污染。如果您要是觉得这个您有可能中招的话，或者周围。有污染源的话，会不会就影响到你现在水龙头里的水？当然了，我们也欢迎听众朋友打电话，向我们询问一些关于水资源的一些问题。我们先进一段工商服务。分析报道新闻热点，透视追踪民生关注，金风时刻，东西岸同步直播 ，Rush Hour。欢迎纽约和洛杉矶的听众回到7月20日礼拜四东西岸联播节目《尖峰时刻》的现场，今天帮广义代班的是我于浩和赵瑞。那么今天呢，我们在线上请到了加州环保署洛杉矶水质管理局高管，也是南加华人环保协会前会长龙叶博士。我们来谈一谈这个在水中发现了永久化学物质对我们意味着是什么。我们还是其实很不容易请到荣誉博士啊，我们有很多问题想继续问。当然了，如果您有什么问题的话，听众朋友有什么问题，无论你是来自纽约还是洛杉矶啊，您可以拨打我们的热线626-585-1596，或者是626-585-1300，您打电话进来可以询问。如果我们知道的话啊，我们就来回答；如果我们不知道的话啊。赵瑞，咱们是不是到时候让他们打电话给那个无所不能三宝店，请小比他们来回答？我们推诿一下责任，因为今天是临时把荣誉博士给叫来的，也非常感谢荣誉博士，我们准备这么多内容。我们先接一位听众朋友的电话。好，这位听众朋友，您在线上，您有什么问题吗？我想请问一下，就是那个卖水的地方卖的那个水，还有或者是那个 alkaline water， 是不是就没有这些毒物？水电的水是不是好点？他讲我听不大清楚啊，我听他讲的意思就是说，你我们有很多超市门口在有那种大的机器在卖水是吧，我们拿那个空瓶子去装水电，对，你要看他那些水的来源，我不太了解，多数那些大的卖水的机器哈，它实际上就是从我们的这个自来水管子接进去的，它只是加了一个 filter 而已，加了一个过滤器。所以基本上你喝的是自来水。好，我们再接下一位听众朋友的电话。哎，你好，听众朋友您在线上。是我吗？是，请讲。好的，好的，是是主持人，谢谢主持人和那个那个博士。我住在婆婆那地区的，我呢就是家里的那个过滤水啊，每半个月让师傅过来换一次。每一次换的时候呢，在 filter 里面呢，有第一个 filter 呢，它出来的那个过滤那个网啊，它都是黑乎乎的，像油一样。那师傅说呢，在我们那地区呢，它有的水比较干净一点，第一个 filter 呢没那么黑。就是我们住家附近的那个水管呢，他说特别的黑。我想这个是不是有问题？这个各个地区的水质恐怕您要问一下。如果您要是从就是自来水接的这个过滤器，您恐怕要问一下您的这个自来水公司，因为，您看着这个地区啊，可能你边上就有一个湖就是水，但是您的自来水不一定来自那个湖，可能是来自别的地方。我们加州的水区也很多，有相当的南加州的水是来自这个科罗拉多河的，也有来自圣地亚哥的。荣博士，您有什么补充吗？这个我跟大家这个澄清，我们住在东区的居民哈，就是我们华人比较聚集的地方，比如说圣 Gabriel Valley， 就是圣盖博谷和 Monterey Park 啊，然后再往东什么 Chino Hill 啊，然后 Roland High 是吧，这一片的
供水呢基本上是从 Colorado 科罗拉多河来的。科罗拉多河来的水质呢它比较硬。我们所说的水质硬呢就是说它里面的含钙和含镁的含量比较高。那么它为什么高呢？是因为大家都知道科罗拉多河呢是切过大峡谷的。大峡谷那些山那些漂亮的景色就是用这水切出来的。它切出来以后呢它融进这个石灰岩呢、啊、它岩石里面这个钙呢和那个镁含量是比较多。那这个在东区的这个居民呢、啊、我是建议哈、啊、各位他要装一个软水器。所谓软水器呢就是把它里面的钙和镁呢把它中和掉。那这个软水器软水出来以后呢再去你家的这个过滤器这样会好一点。如果你不装软水器直接进你家的过滤器，因为它的过滤器里面呢实际上是活性炭，所以它活性炭消耗的就比较快。你所看到黑黑的那个实际上就是碳，活性炭。你到你家这个水池子下面去看一看，它如果你装了过滤器，我知道我们很多华人都装，我家也装了。那么它有三个罐子，站在那边的罐子，那三个罐子是活性炭的。它第一个应该是比较颜色比较深的，因为它先把其他都先过滤掉。那你这三个罐子上面呢还有一个横的小罐子，那个呢是这个压力过滤器，这个是这个比较贵的一个过滤器。如果你换的话，你可以听师傅讲，他那个换那个是比较贵的。这是最后一套程序，就是到你喝之前。好，这个讲解非常详细啊。我自己也说一下，我以前也用过这个软化水的这种东西啊。但是我们知道，我们可能华人可能比较习惯用肥皂吧。那个肥皂如果特别软的话，就是肥皂如果你要用特别软的水的话啊，很难洗掉。就是你洗完了以后也很滑，我个人是很不习惯了。另外，因为我是从北京地区，我小的时候在北京地区过的，那边的水其实是非常硬的，所以我到南加州了，我已经觉得这个水比较软了。但是这里边说的还都是水里面的矿物质的问题，跟这个 PFAS 啊，可能还有一定的区别。我们再接下一位听众朋友的电话。啊，这位听众朋友您在线上，您有什么问题吗？我想请问一下专家，我记得那个以前老式的滤水方法是什么？小石子细沙。按照比例混在一起，那你现在想讲那个活性炭呢，就 activate carbon， 那就是说滤水器它是应该纯粹 activate carbon 来做一个那个装置里面啊，这是一个问题。还有一个问题，你所谓的氟哈，我想不应该是分子氟，应该是氟化钾或者氟化钠的化合物，我想知道一下正确的答案，谢谢。是的，那如果是这个问题，你想放在牙膏里的是吧？那他问的这个问题就是说、这个、他说的是他没有说清楚，但是就是说我们现在在使用的这个氟应该不是纯氟，我觉得这应该当然是了，应该是一种化合物，我不知道我的猜测是对不对的。一定是，是于浩，我知道你很懂有机化学，一定是，没有纯氟，严格使用，没有地方用纯氟，对。其实我们现在讲的 PFAS， 它那个氟也是在它那个分子链上面，对吧？不会单独存在。那么刚才这位听众这个问了一下，就是过滤器，说我们小时候直接用那个细沙来过滤是吧？那么现在用活性炭，当然活性炭稍微好一点，细沙呢就当做一个过滤器，就是说你这个如果水里有些漂浮物啊，比较大的一些脏的东西，由这个细沙是可以把它过滤了。那么如果你要讲到变成分子这么一个大小了，那这个细沙就作用就比较小了。当然它也可以吸附一些，不过比这活性炭吸附要差很多，活性炭吸附力要比细沙要强几千倍。好，非常感谢。我们再接下一位听众朋友的电话。好，这位听众朋友您在线上。哎，你好，主持人好，专家好。哎呀，特别感谢我们有这样的机会让你们代班来主持节目，这个代班希望是永久带下去，比这个节目的更有价值。真的，我的问题，我们请到了吴博士，你有什么？我想请问一下，请问一下，就是说现在不是软化水，好像是要用盐吗？
是不是是未来说好像在限制已经政府就是加州或者其他州在已经不让再用盐这种软化水的这种啊这种设备了，或者是这种方式了，不知道是不是真是假。好，谢谢你们，谢谢你们能够长期能够带领节目，谢谢。谢谢。不是这个，软化水国家现在或者说州政府有指令说不让用吗？应该我没有听到这样的消息。软化水有不同的这个方式哈，这刚才这位听众是其实非常是一个非常懂的一个专家了，软化水，有不同的工艺啊，不同方式，其中有一个方式就是中和，就是直接用其他盐跟它结合，就把这个钙和镁把它沉淀了，就等于就把它排出了。那这个用这个盐呢，如果太多呢，当然也会影响水质。那么，加州是有这个管理，就是说有规定，就是说你要怎样用，你要能用多少，因为这个，这个法规哈是由谁推动的呢？是由我们南加州这个生产这个 avocado 就是奶油果的这个农业的这个组织来推动的，因为他们这个发现那水呢，如果里面那个钠原子太多的话，会影响他们的收成，所以确有其事。所以加州有管理，有管理。那就是说也并不影响你的这个软化的工艺，因为你不要用太多，特别是你用完了以后，不要到处乱丢，不要放到垃圾掩埋场或怎样，你要把它综合。把它回收起来。对，不然的话都是因为现在人太多了嘛，东西也太多了，都会容易污染到，或者说如果融到其他的水质里边或水源里面，对我们都会有影响的。好，因为时间原因我们可能要进一段工商服务，工商服务之后啊，我们再看看那人在人的血液里边发现了塑料，在水里面发现了这种永久化学物质，现在有什么好消息我们能听到的啊？我们先进一段工商服务。分析报道新闻热点，透视追踪民生关注，金风时刻，东西岸同步直播 ，Rush Hour。欢迎纽约和洛杉矶的听众回到7月20日礼拜四东西岸联播节目《尖峰时刻》的节目现场。今天是由我于浩和赵瑞来给广瑜代班。我们在线上请到的呢是加州环保署洛杉矶水质管理局高管，也是南加华人环保协会前会长荣岳博士。我们今天谈的话题啊，就是 USGS 在水中发现的永久化学物质，也别紧张啊。我们其实血液里边也发现了这些物质，没有办法，这个社会的发展啊，我们被环境改变也是必然的。我们改变环境，环境也改变我们。那么，是的。我们在整个的这个讨论过程中啊，听众也问了很多很多的问题，那么我相信可能有很多很多的问题呢还没有被问出来，但是因为时间原因，我们现在请赵瑞来选一些问题你来问吧。是的，我想请教荣博士一个问题哈，就是说如果我们有没有可能因为比如说市面上有一些什么样的仪器我可以自己买来然后去测试我们家自己水龙头因为流出来的这个水，因为您刚才前面讲得很清楚，就是说这个 USGS 它所调查的是水源，而并不是某一个人家里面水龙头流出来的这个水。那我之前也在这个网络上啊，这个一些媒体上看到，就是国内有一些朋友他们会去买一些这种测试什么电解质啊等等的这些测试水的这个品质的仪器，好像不是很贵，几十块钱买来之后呢，就自己接两杯水，然后对比着这样去测试。我不知道我们在美国有没有可能，比如说去买这种民间的个人家里面可以使用的，然后测试我的这个水流出来的水质的这样的小设备。水质当然包括很多方面了，你看你要测试什么东西。那么就我所知，市面上只有这么一种东西，就是测试你水里面的那个TDS， 就是你的这个含盐度。这是外面可以买到的。那其他的这个设备呢，就没有了，因为测试水质呢，你要拿到专业的实验室，它那仪器都很精密的。因为我们现在所测的是，浓度非常非常低的这么一个。
这么一个指标。你这个用家里什么用手动的那种东西根本达不到这种标准。那么有一件事情大家各位听众可能都不知道，就是说你的水质报告可以到你的所在的这个市府去索取。这你是有，对，你是有这个权利索取的，他你要去要的话他会给你。我就不知道你能坚持多久，因为他给你两个月报告，你可能就不看了，基本上是没问题，基本上没问题。我自己哈，我其实更担心的是他那个报告我看不懂，因为那里边的化学符号太多了，我这个化学学的二把刀，我估计我是看不懂。赵瑞，你觉得有信心能看懂吗？我跟你讲，我当时是为了跟住在尔湾的一个朋友较真儿，然后呢，因为当时我们就说这个美国的水里面是加氟的，然后他说没有加，然后我就是为了跟他较这个真儿，我真的有去我家所在的这个 city 的这个市政府去要，他网上就有去要，去找到了这个水质报告，然后我也去要到了尔湾的这个水质报告，但的确就像于浩说的，我看不懂。对，我觉得这个是挺困难的，你要请人帮你看一下也可以，不过不能长期的，就是说你每个月都请人看，对吧？是，嗯，没关系，您在那个皇宫海鲜安排一顿，那个我们荣业博士可以帮你看一次，啊，这开玩笑，开玩笑。其实我更担心的，我的更担心倒不是说那个拿了我看不懂，就比如说我知道一个大致的佛的这个标准，然后呢？我知道大致一些，比如说像苯呐，像这些有毒物质的这些标准，结果我一测发现我们这个严重超标，比如说超过了几百倍，那这样的话，我想问一下荣博士，如果是这样的话，我们向谁去报告？然后会不会有人去帮我们解决这样的问题？然后解决了问题，会不会得向我们收钱啊？向市府，向供水局。就是说你家里这一片有哪个供水局来供这个，我们住在这个圣 Gabriel Valley 的，就是圣盖博谷的这个一些居民哈，那边的那供水局呢非常小，每个人就一小片，所以你要把它调查清楚是哪一个。那如果家住在洛杉矶市区的居民，这个就比较容易了，因为洛杉矶市区就只有洛杉矶这一家的供水，你这个可以去要求。那么你这个报告来了哈，实际上你这个它是监测多少，它报告通常在另外一行哈，另外一竖行就会有这个标准，它会把标准值给你列出来，你自己可以比。基本上是不会超标，如果超过几百倍的话，那就很大问题了。特别是你刚才讲的苯，如果苯超过几百倍的话，那这个水是绝对要停止的。因为我们南加州发生过一起，我就不讲这个城市的名字了，不是在我们华人比较集中的社区，他最后那水质呢遭到什么程度呢，遭到加州政府要把它接管了，就是把它先停了，停了以后那水从外面买进来的，再供给各家的用户。所以这个水是一个比较严肃的一个事情，就是说你如果真正不达标的话，就是没办法继续往下走了。我觉得好的好的，这个内幕可能会引起很多人内心的恐慌，因为我之前在做新闻的时候，几个月前了，也曾经看到过，这不是加州，但是在佛罗里达州的一个小地方，然后呢，那个地方呢，负责水质监控，然后负责往这个水里面加氟啊、加什么的这些调整水源的这个人呢，他长达半年之久没有按照国家的标准去加这些东西，然后他原因是什么呢？他说因为预算不够，所以他没有去加这些东西。然后半年之后才被查出来，原来过去的半年大家喝的水，他们那个地区喝的水都是不合格的。是的，但是好像也没有出什么严重问题，是不是？那就不知道了。他有没有多少人癌症，我们也不知道。那么这个确实是你这个他那个测试啊，仪器是比较精密的。但据我所知呢，你一个样本送进去大概要花100块钱，100多吧，去分析一个样品。如果你说我跟你拼了，我就要自己取个样，我送到我的实验室去，你可以试一试。不过你花这个钱一定要有原因啊，一定要有原因。比如说你看这个水的味道不对了，或怎样。是的，是的。当然了，这个我们其实是很希望在我们这个民间多一些像赵瑞这样较真的人啊，可能会对于监督政府的行为啊，对于保证我们的健康是非常有益的。那么因为时间原因啊，我们可能没有办法回答太多的问题，这次讨论可能就进行到这里了。
我们再次感谢加州环保署洛杉矶水质管理局的高管，也是南加华人环保协会前会长荣岳博士，非常感谢。谢谢，我们希望荣岳博士来做客。可以可以，没问题。谢谢谢谢主持人，谢谢各位听众，特别是谢谢纽约的听众，他们现在已经很晚了。也谢谢我们的这个联合这个主播赵瑞，还有我们的导播李辉。今天节目进行到这里，我们就要跟各位说再见了。那么明天同一时间，我们继续空中相会，再见。拜拜。拜拜。